如何注册一个 OKX 账户去购买 USDT、比特币等虚拟货币？首先，你要保证你打开了梯子，有的地址禁止注册，比如加拿大就不可以，大家换一个 IP 注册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复制视频下面的邀请链接注册就可以了。我这边呢已经提前复制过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邀请链接复制到浏览器里面，访问一下，按照它的提示一步一步注册就可以了。或者呢，你也可以直接输入 okx.com， 访问这个网站之后，这边有一个提示，我们点击关闭，然后点击上方的注册按钮，居住国家这边选择中国就可以了，在这边打上对勾，点击注册账户。这个时候呢，这边有一个邀请码，大家一定要填写这个7758793，因为如果你使用这个邀请码，可以永久享受20%的返现比例，也就是说你的所有的手续费都是打8折的。在这边我们再输入一下我们自己的邮箱，然后注册一下就可以了。注册完成之后，如果你是安卓手机，你可以点击这边右上角，在这边有一个下载 OE 的 APP， 直接下载它的 APP 就可以了。使用邀请码注册成功后，充值可以获得20到100U奖励。如果你是苹果手机，苹果的应用商店这边是搜索不到这个 APP 的，你需要拥有一个海外的 ID。首先，我们需要打开一下谷歌，然后在谷歌里面搜索一下美区 ID 购买，随便找一个网站购买一个海外的 ID。然后这边打开一下苹果的应用商店，右上角这个是我们的账号，这个现在是我们大陆的自己的 ID， 拉到最下面。这边有一个退出登录，我们退出一下自己的大陆的 ID， 把刚才我们购买了海外 ID 登录上来。登录上来之后，在右下角有一个搜索，我们在这边输入一下 OKX。第一个是广告，大家不要下载。第二个才是点击这边的下载就可以了。下载软件之后，登录上刚才注册的账号，进去 OKX 之后，先去做一下身份认证，不做身份认证是不允许我们使用的。点击左上角的9个小点，点击个人头像右侧的这边的箭头，在身份认证这边点击一下，按照它的提示去拍摄你的身份证正反面，做一下人脸识别。身份信息提交后，大约也就2分钟左右的时间，就可以实名认证成功了。返回首页之后，点击这边的 CRC 买币，这边默认的话是快捷交易，我们不要用快捷交易，因为快捷交易的话，很多的骗子非常容易被骗。我们点击这边的 CRC 买币，这边默认的选择 USDT。金额的话，我们想输入自己的购买的金额就可以。我这边直接输入2万，然后支付方式我们选择银行卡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样的话就会出现非常多的商家，因为这个虚拟货币这边需要去验证一下，这样的话都是属于非常正常的。然后我们随便的找一个商家，找这种成交量高一点、成交率高一点的商家，然后点击这边的验证购买，这边会弹出一些提示，我们点击同意并继续。我们需要购买2万，然后方式是银行卡，然后这边点击零手续费购买，打上对勾，继续交易。这边需要我们做一下人脸识别，我们按照他的要求进行一下人脸识别就可以了。如果在这边你不想人脸识别，或者是你感觉这个商家的要求太多了，你可以点击这边有一个仅展示无需验证单，点击确定，像这种验证的单子就会没有了。然后在这边我们点击一下这边购买，输入我们想购买的金额2万，然后选择银行卡，然后在这边就可以了。然后点击零手续费购买，点击继续交易。好了，这边会有一个它的这个聊天框，我们进去看一下，会给我们一些提示，大家可以按照它的这个要求来看一下这边的提示。这边的提示非常的重要，一般核心的要求就是你必须使用你本人实名的银行卡进行转账，而且转账的时候不要添加任何的备注信息。看完之后，按照商家的要求去做就可以了。然后你做完之后，商家感觉没有任何的问题，他就会把他的收款账号先发给你，他这边会告诉我先别转，按照他的要求来审核一下。审核完成之后，他把账号给你了之后，你再给他转钱，转完钱之后再点击这边有一个我已完成转账，等待几分钟，商家就会把钱去给你了。返回到首页，点击右下角的资产，点击我们的资金账户，在这边你又可以看到刚才购买的 USDT 了。如果你想购买比特币，你需要把 USDT 划转到交易账户里面，
点击上面的这边有一个滑转，滑转的方向呢是从资金账户到交易账户，数量这边选择最大就可以了，点击确认。好了，提示转账成功。然后我们返回，再返回一下，在首页这边中间有一个交易，我们点击一下，再点击一下，点击2下，这边选择现货交易，这边默认的话是BTC/USDT， 我们双击一下这边，我们可以在这里输入想购买的一些币，比如我想购买比特币，我这边输入 BTC， 然后点击现货，选择这里的 BTC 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想购买别的币，点击这边，然后比如说狗狗币 DOGE， 这边选择现货，点击这边的 DOGE， 这边的价格就会变成这个 DOGE 的价格了，这个 DOGE 就是狗狗币。如果我们想去买比特币，这边其实一些主流币、热门币这边都是有的，我们也可以直接点击这边，点击进来之后，这边有一个委托方式，我们选择市价委托就可以了，因为市价委托的话，它的成交速度比较快。这边滑杆拉到最右边，我们这边有100多个 USDT， 然后点击这边的买入 BTC。好了，提示我们下单成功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在这边就可以有一个仓位和资产，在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刚才购买了这个比特币了。在这边呢，它会为我们自动的展示我们的这个收益率赚了多少钱，或者是呢，点击这边也是可以看得到的，在这边也是有的。啊，有皇冠是吧？好了吧，我下来拿你。上来拿上来，赶紧下来塞加密了，赶紧下来塞加密。你让我下来都不知道。对呀对呀。我这里有物资。赶紧过来，赶紧过来塞加密。让你给我拿的时候，1号过来1号，1号过来，1号过来1号，上面有人，过来下。别雷，对方有2个队，没打起。这个塞下面挂了。有没有副枪啊，大哥？有把枪啊，有没有枪？是。我有把枪，给你吧。我拿一把枪。我他妈这些包，我人没有人。骑兵剑的话，你把枪给对着一下，要么自己拿人。感谢管理员白兔妈妈送的一个啤酒。打吗？打呀！对。这有人。大炸门后面的这个上面的这个大炸。这雷有没有出哪来？知道了。这雷有没有出哪来？第一个。睡醒，又个睡醒。懂了，牛不牛逼？我操，我这个雷！牛不牛逼？我这个雷，滚蛋，不要吵！我操，我这个雷牛不牛逼？小白兔。雷不一样了，知道吧？好吧，小傻，你雷了呀！我这个雷，我靠！我你呀，雷了我！哪丢？就我这个雷那么帅，我靠！是不是我吃的？谁叫你们这么丢边？太不优雅。感谢雷乐园送的一个啤酒。哎，这个直接上去。感谢雷乐园送的2个啤酒。我知道小白兔不要变卖，我是不是小白兔？什么？昨天我给你送穿银剑，你都不感谢我，真的。一说穿银剑了，我穿银剑。高吧。送穿银剑嘛，有点意思。你那个送礼物的等级，怎么是个位数啊？因为我就送过一次。我这里有物资。有点哪都。丢了吗？我可以，来了。我来。都没有等级。前面那边应该还有一个。没有装备吗？有个轩辕甲。合一下吧。谁有黑卡呀？有人带黑卡吗？你要出兵了吗？带黑卡了。光子机可以牛逼，爆率可以很高。看哪着吧，这里面都不要。当那啥卖吧。我没开没这什么。啊！老六，我操！妈的，老六！牛逼！哦，最后一队了，没了，清楚了。牛逼！我操，看样子我靠，吓我一跳，我操！妈的，还好我没进来，我刚刚就感觉这里面会有人，我就没进来。还搞我呢，我靠！我看他妈箱子都没开，我靠，很安静，我靠，我都没注意，我靠！直接开了，
哦，这他妈趴着呢，我操！找我呢？发地皮了，我去发地皮了，应该。小白兔礼物吧，小白兔，没意思呀。幸福了，幸福，幸福了。你随便，我觉得有意思。那个为什么那个礼物直接这么难打，我们这么容易打。我就该开点炭，本来我想开炭呢，然后我犹豫了，知道吧？我以为我知道会有人，我就知道这里面会有老六。你什么都知道，你什么都知道。让你进去。我感觉到杀气了，知道吧？所以我想开点炭，然后最后看到那箱子我就不开炭。我感觉到杀气，我感觉。不要举报了。那把这个冲过来。然后。你们对面卖油莲是有点多，现在卖油莲炒把人拍地。有刷爆的，这是爆的，刷爆的，刷爆的。啊，还有小学生，小学生都毕业了。不过声音听着有点像小学生的，已经是啥了？已经清华毕业了。声音听了只不过是小学生罢了，好吗？对。来。地皮爆率还挺高呀，地皮可以的。OK， 多少万了？1000万了，可以，哥们儿，1000万了，那就直接走吧。说话都大舌头。来吧。哎，小白兔，我是不是还有养马极品 A 具？什么？我说我是不是还有养马极品 A 具？3换神护甲破坏，3换神是材料的。对呀。上个赛季我不给你们了吗？我这里有物资。继承，我还没取呢，我怕我给继承。没这里没怎么打，玩三角洲去了。三角洲好玩吗？三角洲，你还玩三角洲？知道。尝过。三角洲不好，我不会玩三角洲不好玩。你家那么有钱啊？小白兔，你不是这个赛季冲战神吗？只有冲战神。你不是冲吗？你不知道是要跟随缘冲战神吗？然后跟随缘冲战神，然后上百亿。我不冲战神，我要上百亿，你看大百亿。对了，小白兔，你昨天不是我们转东风钱吗？怎么没转呀？就一天拖一天，一天拖一天，一天拖一天。小白兔兔啊，啥意思？真的，你要连个东风这钱都舍不得，真的你就别活了。得砍死小白兔他爸去。不变啊？为啥不变呢？太有意思，有的太有意思。我这里有物资。因为我都没存款。我靠，谁又丢了一点呀？不是，这又丢2个。是你黑卡了，黑卡了！我都他妈把这个全捡上了。黑卡，我这里有物资。给我黑卡，谁带黑卡了？没装备呀！黑卡给我，黑卡给我，黑卡给我，黑卡给我。哎，不是3号带吗？你不是他带吗？啊？你不是他带吗？你问谁带黑卡了？他说他带了，他带我就没带。我让你带呀！不是我呀，大爷！没说他呀，说你呀，1号。黑卡都不带。你呀，大爷！带黑卡了，我们直接吃1000万。小包带了吗？小包带了吗？小包带了吗？小白兔，带你们。拜拜。哎呀，黑那个小沙呢？小沙不让给我，不是小沙。小包给我，小包给我，给我3个小包。对，过来。小包给我，小包丢下来，小包丢下来。给你了，丢了。给我干啥？你给的是我，大爷，给我呢。你拿的呀，你拿的不就是你的吗？搞吧。
撤离撤离这是拿。了吗？拿了是吧？拿了，我这里有物资，浪费的呀，这里有物资不要浪费。的。哎，又少一块副业板，也真的就高吧。带着。又少一块副业板，你们就整吧，真的，哎真的不能不开心。才11，好爽啊，真的。又给我这边了，不演。来，那个谁，小宝我给你吧，不用给小他了，给你吧。带黑卡啊，要是黑卡我还带吗？对你带黑，你带这样吧，你带吧，你不带吗？你让我带，你带就行，你带就行了，带了。带就行了。本来17个甲，我操，不怕掉了。什么17个甲17个7甲， ？100。哦，来，咱我那来，咱来。啊！我龟头他喵的1排、2排、3排、4排、5排、6排、7排、8排、9排，我头盔9排，背包1、2、3。换小光头，光头有手感。换成光头，光头有手感，小光头有手感，来拉我。没有。来，演给我看。开吧，不要开。你还是那个 M338吗？那个枪挺屌的，我看。不要，我放自由性了。我带自由器探测，我带黑卡啊，带黑卡要是你弟弟带黑卡。马是挺牛逼的，马是。带了。带了是吧？再看，你还有几张啊？你是剩1张了。